右背上，张少山的右背上的听诊。好，刘主任，你可以在一个位置对称听一下。左背上。左背上，这是张少山的左背上的听诊。我手都能感觉到这个血泡的震动。右背下。哦。背的是我这要不然是立一下还是得。我们评估一下容量。好的。